或接触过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过敏儿的小朋友或家庭吗？家里如有一个这样的症状患者，其实会非常的心力交瘁。这样的症状患者似乎越来越多，影响人们的生活品质也越来越大。如果我们能够知道是什么样的因素所造成，是不是可以从最根本的预防做起？今天我们特别访问到一位具有100多项美国发明专利的华裔科学家 Dr. Eric， 同时也是特别成立徐氏文化出版来执行终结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过敏儿的执行长，以及财团法人野崎君子文教基金会的专案执行长，同时也是这本书《孩子生了就来不及之新生儿血棉之药的遗失》的作者。我们今天就请这本书的作者来跟我们谈谈，了解是什么样的缘起，让Dr. Eric帮助这件事情的重要性跟迫切性。好的，嗨，主持人你好，新人你好，是。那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这本书，为什么要叫做孩子生了就来不及呢？哦 ，OK， 好，哇，这个故事就很长了哈。这本书呢，我们先谈到就是说，为什么会有这本书的出现？其实道理很简单哈，就是各位有没有发现，其实就如同刚刚主持人所说的哈，现在在我们的生活周遭里面，已经有很多的这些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的孩子患者，不断的出现在我们生活周遭。那在这个过程上面来讲哈，是什么原因造就这些孩子出现的，可能都没有人知道。自从过动症、亚斯伯格症在1902年第一个案例在英国的 Dr. George 他发现这个过动症开始到现在111年，全世界所有的科学家、医学界都在不断的试图找出为什么会造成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的原因可是到目前为止完全没有任何的答案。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由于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所以现在目前对于这些过动症、自闭症、亚斯伯格症，甚至包括过敏儿，他们都是怎么样？预防的方法完全没有，所以因此治疗呢是完全是没有效果的也就是说只能治标，没办法治本那因此在这种状况之下，每一年所创造出来这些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的患者是越来越多了那当初这个必须跟这个新佩提到这当初为什么我会做这个研究来发现这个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是因为在我高中的时候我 high school 的时候，曾经碰到一个长辈但不是家里亲戚的长辈了就是可能是父执辈的那种长辈他带一个小朋友来，这小朋友大概跟我差不多年纪，你知道，高中的那个年纪。这个小朋友开始就发现这个孩子的行为举止跟我们不太一样非常的不一样那时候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后来一听这个父执辈的在讲说，这个小朋友好像是什么自闭症之类的那时候就听过自闭症，但是学生嘛，那时候还小嘛，根本不在乎这个东西就后来呢，我后来到美国了做研究的时候，在 North Carolina UNC 帮他们在做这个人体生物基因蛋白研究的时候，我发现那边有很多的这个 PhD， 很多的研究人员的小孩子都是跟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是有关联性的，他们小朋友都有这些症状，我就挺好奇这个马上把我的记忆我的 memory 拉回到我高中的时候，怎么这些症状突然在一瞬间出现了？当下就是一种发想，就是我要想要知道，我要去了解为什么会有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的出现，而且为什么会在这些这么聪明的研究人员他们的孩子身上会发生这种症状？于是呢，我就把我正常的工作也去做，同时就拨一些时间出来去研究这些过动症、亚斯伯格症、自闭症的原因，为什么会造成这个原因？我前前后后花了15年的时间，在美国，包括中国、香港，包括台湾，去抓这些研究的研究的这些基础技术做调查，
花了15年的时间，当然花了不少钱，直接投不少钱完全没有任何支出那越到后面，我越觉得害怕。为什么哈？因为我发现越到后面的答案越明显的呈现出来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会引起到全世界医学界、科学界的一个大地震。好，所以在这15年，我讲的15年是从现在6年前的15年不是从今天开始算15年，不是是6年前的15年我就知道答案了。但是呢，当我知道会引起到全世界科学界、医学界大地震的时候，当时我就告诉自己 ，Eric， 算了吧，你还是不要跟别人说，这个答案呢，就自己带到棺材里面，就走掉就算了。真的，我真的这么做了。当然我还没进棺材我是打算这么做的这6年前的，就那15年，我决定就不说了。从那一天开始，没有跟任何人。事实上，我在研究的过程上，也没有人知道，全世界没有一个人知道。那是因为，在去年因为一份感动，那这份的感动呢，让我觉得我要做这件事情。那为什么做这件事情有一个前辈，一个教育界的前辈，他在跟我一次聊天的时候，当然他知道我的工作内容，我的个人的能力因为我有各种不同的发明创作，有很多在你们用的一些产品消费性的产品包括工业用的家庭用的医学用的我都有参与过这方面的经验所以他会请教我一些有关科技上的一些技术那有一次呢，他就跟我提到说，瑞克，我想这个想做一个有关这个过动症自闭症甚至雅斯伯格症这种医疗的这种机构就是治疗的机构这马上就给我，马上就把我脑袋又敲了一下，敲一敲，居然他想要做这个，前辈要做这件事情，那我就访问前辈说，你要做这个东西，治疗的机构，那你们找到了原因了没有一定要找到原因、病因病灶你才能够去治疗然后这个前辈跟我说，没有我们不知道原因我说不知道原因，你们要做这件事情他说不会你看那个什么各大医院有没有台什么大有没有什么长什么根的对不对医院名字不要讲全世界他说这些医院的他们这些儿童身心障碍科没有一个人知道答案，可是他们的门诊的人数非常非常的多那这么多的情况之下，那代表什么？它有一个这个市场存在，代表这个事情是很严重的。所以人家都不知道答案的情况之下，都能够做成这样子，那我们只要把我们的 customer service 做好的话，也是一个 business 我听起来是有点道理那于是我就跟那个前辈说，前辈可是我告诉你一件事情你先不要很压抑我知道这个过动症、自闭症、雅斯伯格症的真正的造诣，我找到了。那个前辈就跟你现在的表情是一样，一副很压抑你找到了，怎么可能？就脸上他没讲怎么可能但脸上就写怎么可能这个事，但是他又了解我的能力在他还没有讲之前，他说，他的很多的同学都是什么医院的院长这些相关的，他说都没有人知道包括他知道全世界各国都没有人知道。我说对，你讲的是事实但是这个不是老天对我的厚爱，说我真的花很长的时间找到这个研究，找到这个答案于是我把我找到的答案就告诉了这个前辈，他是我在这个地球上面第一个告诉的人。他听到的时候，眼睛瞪得很大，比新贝眼睛还大嘴巴就故意张开就看着大概1分半钟的时间没有讲话那接下来他跟我说 ，Eric， 你要做这件事情这件事情非常严重我马上就跟回答说，不，老师我不做这个事情，我这个会影响到全世界很大的变动。我说我不做这个事情
然后后来的前辈跟我说，不行，还有一个你要做，啊，你为什么要做？即使不管台湾这些几十万哈，他当时还不知道正确数字，事实上台湾应该有100多万，哦，在官方的数字来讲，过动症就100多万，还不包括亚斯伯格自闭症。那他跟我讲几十万，那还有全球有千万的人，几千万的人哈。那事实上，根据 WHO 统计，大概全球目前超过1亿多人口，这些症状患者。那这些人要做这件事，帮助多少千万人下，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功德跟福报，而且你知道答案，非你做不可。这时候角色对方过来，换我瞪大眼睛，比他还大，嘴巴也会张开看着他，换我不讲话。后来我只跟他说，大家都想要知道答案，对不对？我到底做了没有，对不对？我于是呢，我跟着前辈说，前辈老师我知道了啊，我也没给他一个答案，就那天回去睡觉，整夜的辗转难眠，完全没办法入睡，啊，我就来思考，我到底要不要做这件事情？好，一个晚上下来，我决定要做这件事情，啊，不单是要做，而且我要做一个方式，让大家都能够清楚的、简单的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些症状的发生。那这些症状的发生，然后呢，我们怎么去预防，不要让自己的家庭成员、孩子受到这样的遭害。所以呢，我没有写过书，还有一个从来没有写过书哈，写过论文很多，写过专利100多项很多，但是这个书呢，我是第一次写，啊，就是照台湾的这个普通话来讲，就叫素人了，我是素人哈。你要说达人了哈，尤其是发明专利达人，那种我写出是素人哈。就我当时就想，假设我把这个这么重要的答案要告诉大家，如果我把它诉诸成专利，啊，或者期刊的方式啊，专利就很容易被财团垄断掉，可能很多人都看不到、听不到这个东西了。但是呢，如果我把它写成书，那书是一个最简单的传播媒介，可以用最少的代价，每一个人通过最少代价，只是一本书，你就可以知道做预防。你不用花很多的钱，你不要等到孩子已经是过动自闭症，你再花几百万、几千万的医疗费用，你何不现在就看这本书，就可以做到预防过动症、亚斯伯格自闭症的这样的效果。所以当时的发想就是这么简单，就希望让大家能够透过最简单的方式去知道怎么去预防过动症、亚斯伯格自闭症。原来是这样。